嗯，看呐，小猪啊，娘会管呐。你这还不装备下来了？好，穿裤子。哎呀！哎，谢谢。我们小伙带牙了啊！上了母乳，今天带牙了，看好乖呀！哎呀！嘿嘿嘿嘿。妈妈。考得好啊！也给你点个赞。哎呀，还得奖茶，好漂亮啊！来，1、2、1，哈哈！入下大了，过上烟子闲着，回去。你还舍不得走啊？走回去。晚上去的。啊。哦，你要去财神这去了？来的。一下午都好累了，要财神这。来，拖他。哎呀！看，脚臭吧？他流过鼻子。你好啷个？我们看看脚才不臭嘞。看看，今天下午先生来给你做火腿肠吃啊。看，你看，红龙。走，小茹，我们在哪儿去嘛？快点走。哎呀！都在努力地对方找个亮。哪学烂的嘞？哪链子不烂？你跟我你拱。下次皮洗干净，切点里脊肉。小张啊，来，给你个上鼻子切剪。杨爸爸呀，上去噻，好温暖。那你要剪得好好的给我。我说我给你剪好，那么难。切成多，切成点，炒的好。那谢谢了，你每个都弄得好好的，叫我吃。你做哈？我不做了，看看了。看看他爷爷弄上去，我也弄上去了。做哈点么么哒。做了我炒菜。柠檬汁出现，放入虾仁，放点里脊肉好吃些，倒入鸡蛋清儿，这样子倒入玉米淀粉，放入柠檬汁。放入盐，都打一下，把它细腻腻的，这下子装入搅和袋子头。我这还把它搁到锡纸上包着。我们这没柱子，所以用这个。然后把它转起来，可能扭汤面。再把它扭紧点，软散渣渣的，上锅蒸15分钟。把它卷着，我们炒菜。也能从里面长出新枝芽，对吗？趁着光的他往前走，头上那面风吹起他。好，火腿肠也整好了。我还做成功了。口口弹弹。来，你看奶奶给你做的火腿肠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好吃。这也是。好开心，好吃啊！还给我一口啊！还是那点把我做成软子了，火吧大。
这烧火人炒的好吃啊！爸这辈子他小奶奶给的。你哈吧，就这抽头儿，他啥每一根喂点羊头。